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我们今天要说的是一根几乎人人都吃过的蔬菜——胡萝卜。它被叫做东方小人参、护眼神器，也有人担心吃多了会变黄脸婆。那它到底是菜，是药，能天天吃吗？对谁特别好？有没有人其实不适合吃？今天我们就从中医的角度来揭开胡萝卜的真实面目。在中医里，胡萝卜又叫红萝卜或黄萝卜，味甘，性平，归入脾、胃、肺三条经络。什么叫味甘？甘是甜味，但在中医里不仅仅是味道，甘味的食物有个特点，能补气、和中、润燥。也就是说，胡萝卜能补脾胃、养身体，还能滋润肠道，防止干燥。那性平是什么意思？性是讲食物的温度属性，有寒、热、温、凉、平。平性就是中间值，既不寒凉，也不燥热，意思就是大多数人都能吃，不容易上火，也不伤胃寒。为什么说它入脾、胃、肺经？中医讲食物进身体之后，不是乱跑的，而是归经，就是说它对特定的器官作用更强。胡萝卜入脾胃肺有3个主要功效，我们来细讲。功效1：健脾和胃，增进食欲。脾是后天之本，我们吃进去的东西能不能被身体吸收，全靠脾的运化功能。胡萝卜能帮脾提神打气，特别适合这些人群：小孩挑食，不爱吃饭，中老年人吃了容易胀气，大便不成形，饭后疲倦，舌边有齿痕，这就是脾虚。胡萝卜含有植物纤维和微量挥发油，可以刺激消化液分泌，帮助消化，既能开胃，又能润肠通便。功效2：润肺止咳，滋养咽喉。秋冬季节，空气干燥，很多人咳嗽，嗓子干，喝水都缓不过来，这时候润肺的东西很关键。胡萝卜进入肺经，有生津止咳、润肺去燥的作用，适合这些情况：老人、孩子反复咳嗽、痰少难出，秋冬咽干、口渴、嗓子痒，常年说话多、唱歌多的职业人群。胡萝卜加点冰糖煮水或者炖雪梨，就是古方里润肺止咳的黄金搭档。功效3：养肝明目，缓解视疲劳。中医讲肝开窍于目，肝血充足，眼睛采亮。胡萝卜中的胡萝卜素在体内转化为维生素 A， 这就是滋养肝血、护眼的关键物质，适合这些人群经常看电脑、手机，眼干眼涩，熬夜后视物模糊，老年人夜盲，视力减退。常吃胡萝卜能润肝明目，是护眼的平民食材。哪些人不适合多吃胡萝卜？胡萝卜虽好，但不是人人都适合大量吃，特别要注意这2类人。第一类，湿热体质的人，比如脸油、口苦、舌苔黄腻、大便黏滞，这类人脾胃原本湿热偏重，胡萝卜虽平，但偏润，吃多了容易助湿生痰，反而加重体内湿气。第2类，肠胃虚寒、容易腹泻的人，比如吃点凉就拉肚子、手脚冷、喜欢热水袋，这种人吃太多生胡萝卜可能加重腹泻，建议这类人群少量熟吃，加入温性的食材搭配使用。食疗运用不同体质，吃胡萝卜也要对路。我们来介绍3种常见体质的人群适合的食疗方式。脾胃虚弱型推荐胡萝卜山药粥，体质表现容易拉肚子、饭后胀、疲倦乏力、面色萎黄。原因：脾主运化，脾虚的人气血生成不足，搭配山药健脾补气，胡萝卜调和中焦，利肠通便。建议做法：大米、山药切块或片，胡萝卜切丁，一起煮成软烂的粥，早晚各1碗，温和调养脾胃。肺阴不足型推荐冰糖胡萝卜炖雪梨，体质表现：干咳少痰，咽喉干痒，口干舌燥。原因：秋燥伤肺，肺阴不足，津液少，搭配胡萝卜滋阴润肺，雪梨清润生津，冰糖养阴润喉。做法简单，胡萝卜切块，雪梨去核切块，加适量冰糖和清水，炖煮约30分钟至软烂，温热食用，润燥无火气。肝血不足型，视力差，眼疲劳，推荐胡萝卜炒猪肝，体质表现：眼干涩，夜盲，视疲劳，指甲颜色淡。原因：肝藏血，肝血不足，眼睛供氧不足。搭配胡萝卜补肝明目，猪肝富含维 A 和铁，双重滋养肝血。小贴士：炒时用油稍多一点，因为胡萝卜素是脂溶性的，用油炒更利于身体吸收。说到这儿，你是不是也觉得胡萝卜不只是炒菜，简直是家里的百搭养生宝？
不过还是那句话，食疗讲究因人而异，因体质而调。胡萝卜虽好，但制对方式才能发挥真功效。你属于哪种体质？你更想尝试哪一道胡萝卜药膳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互动，让我们一起吃对食物，吃出健康。记得点赞加关注。